大家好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南屯的这个向上南路为大家介绍一个4房附一个平面车位的漂亮华夏咯。那我们这边的学区非常漂亮，就在对面大兴国小。那我们右手边的话有一个经典人文艺术幼儿园，下楼就可以去那边上学读书了，不怕这个过个马路，家长带过去就好了哦。那我们这边的国中就是大墩国中，大概700公尺。我们公园的话，右手边有个万寿公园，大概300公尺。最漂亮的就是我们这边下楼左手边文心森林公园哦，200公尺就到了。那特别这边有个文心森林公园捷运站，也在这边200公尺，非常方便。市场就是大进市场咯，大概350公尺。这边机能超级好，那跟着我脚步上楼看一下咯。我们进到这个中庭哦，早期这边有游泳池，那这边维持得非常好，有小桥流水，还有一个那个小鱼池，整个造景小花园。回到那个外面有大森林哦，这边有个小森林哦。我们上到了7楼，那么电梯在这边一只梯，然后逃生梯一层2户。入内，我们一入内的话，这边有个 L 型的大玄关哦。那这边看过去就是我们的整个中庭的花园。那这个阳台有够大的，整个空间可以放到脚踏车都没问题了哈。很少看到那么入内一个大玄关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坪数相当的大。一进门这边的话，这个高度大概2.7米，那这个超级无敌大的大客厅哦，这边8.6平。我们阳台是朝南，大门朝东，这个的大范围、大空间等于是透天的空间了。旁边有做一些柜体哦，实用装潢。我们是4房的，那我们来先看主卧室。主卧室地板这边有垫高做木质地板，那这边大概6.7平，这边阳台是朝南的，那旁边有做衣柜跟这个收纳空间非常大。这边阳台有外推了，看出去也是我们的这个中庭花园。那主卧室的卫浴厕所有干湿分离，那整个空间相当的适中。那公用卫浴的部分很特别，它也是有做干湿分离，那上面有钉一些这个柜体可以收纳。左边这个房间大概3平左右，那有一个 L 型的，外面也是有个小阳台，看出去就是我们的向上南路了，看得到我们的对面的这个幼稚园跟我们的大兴国小咯。那这一间的话就比较方正了，大概2.8平，一样是朝北的。那这边更漂亮的视野了，一看出去就是我们大兴国小的操场，看到那个小朋友活力的这个在那里运动。厨房的空间相当的大，那预留的空间冰箱非常的大，一个 L 型的烤漆玻璃，那樱花牌的，那是浅蓝色的哦，那维持的状况非常好，上面是石材的。后面有一个阳台，是我们的晒衣空间，晒衣架在这边啊，然后樱花牌的那个丁瑞神有排那个墙排出去，那正对面就是我们刚才介绍的一个经典人文幼稚园哦，非常大间。啊，当然这边外面有预留空间很大，还有一些收纳空间。那最后一间房间2.7平，这边有衣柜，啊，这边也是朝北的通道，我们刚才的那个阳台。4房的空间这边属于真的，室内要找到那么大的，相当的稀少。我们坐落的位置在向上南路跟文心路交叉口附近哈，那紧邻5期跟7期旁边，文心捷运站在旁边而已，文心森林公园捷运站，你要去那边运动也相当方便。这边兼具了这个学区、捷运还有交通
那这边的这个便利性相当的好，总坪数57.5坪，室内将近43，4房2厅2卫，附一个 V1 平面车位，相当的大。目前开价1958万而已。那在这个机能相当好的一个地点，这种房子值得你来拥有哟。